大家好，你每天在家炒的西红柿炒鸡蛋，很可能从第一步就炒错了。真的不是食材不好，而是你往锅里随手加的几样东西，正在把这道国民家常菜悄悄变成伤害全家的健康地雷。今天我就把这道人人会做，却没几个人做对的菜，从营养、误区、禁忌到正确做法，从头到尾彻底讲透，让你以后做的每一口都营养、安全又好吃。先来说西红柿，很多长辈觉得它便宜、普通，没什么了不起。这个想法大错特错，在营养学家眼里，西红柿是全能型健康卫士，好处多到超出你的想象。第一，它是肠道最天然的润滑油。现在很多人，尤其是中老年人，最难受的就是便秘，蹲马桶蹲到满头大汗，血压都往上冲，大便就是排不出来，不少人赶紧去买清肠茶、泻药，吃完是拉了，却拉到腿软无力，还把肠胃黏膜和菌群彻底弄坏，越用越依赖。其实根本不用花这个冤枉钱。西红柿里富含苹果酸、柠檬酸，这些天然有机酸进到肠胃，就像一批专业清洁工，温和刺激胃液分泌，调节身体酸碱平衡，加快肠道蠕动。再加上它本身充足的水分和膳食纤维，能把干硬的粪便慢慢软化，排便自然顺畅轻松，不用遭罪，不伤身体。第二，它能清热解毒、生津止渴。从中医角度看，西红柿性微寒、味甘酸，专门对付体内虚火。前一天晚上吃麻辣锅、炸鸡、熬夜，第二天一早嘴巴干、口苦、口气重，还容易口腔溃疡，这就是典型的上火。中医叫胃热口苦，阴虚火旺，这时候乱吃退火药，反而伤脾胃阳气。你只要吃一颗新鲜西红柿，或是喝一碗清淡的西红柿蛋花汤，就像给干旱的身体下了一场及时雨，虚火快速压下去，五脏六腑都恢复清凉舒爽。第三，它是隐藏的补血高手。一提到补血，大多数阿嬷第一反应就是买阿胶、吃猪肝、泡红枣，花大价钱买各种补血保健品。其实西红柿是植物界低调的补铁神队友，效果一点不差。植物铁本身吸收率很低，但西红柿同时含有大量维生素 C 和有机酸。维生素 C 就是铁在肠道里的最强通行证，有它帮忙，不管是西红柿自带的铁，还是这顿饭里肉类的铁，都能被身体最大程度吸收。坚持吃能有效预防缺铁性贫血，再也不会蹲下一起身就眼前发黑、头晕虚弱。这些省钱又管用的补血方法，卖高价保健品的人绝对不会告诉你。第四，它是天然防晒抗老神器。西红柿里的番茄红素是世界上最强的天然抗氧化剂之一，能在皮肤细胞表面形成保护膜，挡住紫外线带来的自由基，保护胶原蛋白不被破坏。这里有一个关键知识点，番茄红素是脂溶性的，生吃吸收率非常低，只有切碎用油炒，在高温和油脂的作用下，番茄红素才会大量释放，抗老防晒效果直接翻倍。与其每天花大价钱买化学护肤品，不如常吃炒西红柿，从内到外淡斑、提亮、紧致皮肤，这才是最安全、最省钱的自然美容法。第五，它能抗血小板凝聚，预防脑中风。这一点我重点讲给中老年朋友。年纪越大，血管就像用了几十年的老旧水管，内壁堆满污垢，血液越来越粘稠，血小板一抱团就形成血栓。堵在脑子里是脑梗，堵在心脏是心梗，每一种都要命。科学家研究发现，西红柿切开后，种子外面那层黄黄的透明果冻汁含有特殊的 P3 物质，能明显阻止血小板凝集，让血液保持通畅。所以我拜托各位掌勺的阿嬷妈妈们，切西红柿时那层黄色果冻汁千万不要洗掉，不要抠掉，你丢掉的不是汁水，是预防脑血栓的无价之宝，一定要完整倒进锅里。讲完营养满分的西红柿，再来说被伪科学抹黑多年的鸡蛋，这颗家家户户都有的食材，
被谣言害惨了。今天我必须帮他彻底证明。第一，鸡蛋是最顶级的滋补强壮食材。以前家人生病开刀，产妇坐月子，最好的补品就是一碗蒸蛋。原因很简单，鸡蛋里的蛋白质和氨基酸比例是全世界所有食物里最接近人体的，吃下去几乎100%吸收，不产生代谢垃圾，能最快修补受损的肌肉和细胞。不管是术后恢复、体质虚弱，还是日常补营养，鸡蛋都比几千块的蛋白粉更安全、更有效、更实在。第二，鸡蛋能辅助稳定血压，很多高血压的长辈一听就急了，甚至把蛋黄扔掉，这完全是错的。现代医学研究发现，鸡蛋在肠胃消化时会产生有生物活性的短链肽，这些物质的作用和部分降压药原理相似，能抑制血管紧张素生成。再加上鸡蛋里的优质蛋白能维持血管弹性，对稳定血压非常有帮助。如果你的家人还在信高血压不能吃鸡蛋的假文章，赶紧把正确知识转给他们，别再被误导。第三，鸡蛋能保护骨骼，预防骨质疏松。大家都知道要补钙，但光吃钙片有用吗？没用，钙片吃下去没有运输工具，进不了血液，最后只能变成肾结石。蛋黄里的维生素 D 就是钙的搬运钥匙，有了它，吃进去的钙才能穿透肠壁，进入血液，牢牢钉在骨骼里。每天吃一颗完整鸡蛋是最便宜、最安全的护骨方法。第四，鸡蛋自带天然抗菌武器，蛋清里有溶菌酶，科学实验证明它能直接破坏细菌外壁，让细菌裂解死亡。虽然炒熟后活性会降低，但依然能给免疫系统补充弹药，让白血球更有战斗力，帮身体少生病，扛住病菌。第五，吃鸡蛋不会升血脂，反而能调血脂。我在诊所每天都遇到体检胆固醇偏高，回家就把蛋黄当毒药的人。今天我告诉你真相，你血液里 80% 以上的胆固醇是肝脏自己合成的，跟吃进去的胆固醇关系很小。而且蛋黄里虽然有胆固醇，但同时配有解药卵磷脂。卵磷脂是超强天然乳化剂，进到血液里能把大块胆固醇打碎成小颗粒，不让它粘在血管壁上。更厉害的是，它还能提高好胆固醇，把血管里的油脂拉回肝脏代谢。健康人每天一颗全蛋，绝对利大于弊。第六，鸡蛋能强健大脑，预防失智。刚才说的卵磷脂不只能清血管，还是大脑神经细胞最顶级的口粮。卵磷脂在体内分解出胆碱，胆碱进入大脑合成乙酰胆碱，这就是大脑传递信息的快递员。快递员越多，记忆力越好，反应越快。正在长身体的孩子，怕忘事的老人，每天吃蛋黄就是给大脑持续充值。西红柿和鸡蛋都是顶级好食材，这一点我们已经很清楚。但今天最关键的重点来了，再完美的食材，只要加错东西，立刻变成健康地雷。我在健康咨询中发现，绝大多数人炒这道菜都会加3种绝对不该加的东西。第一种绝对不能加的就是味精或鸡精。很多阿嬷觉得菜不够鲜，出锅前一定要抓一大把味精撒进去。做西红柿炒鸡蛋时，我求求你把味精放下。这里有严谨的科学逻辑，鸡蛋本身含有大量谷氨酸，和盐在高温下翻炒，会自然生成天然谷氨酸钠，而味精的主要成分就是 99% 的工业谷氨酸钠。这道菜本身已经够鲜了，加味精只会多此一举，带来一股假甜、喉咙干涩的怪味。更致命的是，钠摄入量会直接爆表。炒菜要放盐，西红柿出汁会更咸，再加上味精里的钠，这盘菜直接变成高钠炸弹，大量钠离子进入血液，锁住水分，血容量暴增，血管压力瞬间飙升。对血管脆弱、有高血压的长辈来说，这就是在伤害自己的血管。只需要放一点点优质海盐就够，绝对不要再放味精、鸡精。第二种绝对不能加的就是黄瓜。有人为了颜色好看，红黄绿搭配，
喜欢加黄瓜丁一起炒，看起来丰盛，其实是暴殄天物。黄瓜里藏着一个营养破坏分子，叫维生素 C 分解酶。我们前面讲了，西红柿最珍贵的就是大量维生素 C， 能补血、抗老、抗氧化。结果你把西红柿和黄瓜同锅炒，高温会把分解酶逼出来，顺着汤汁无情破坏维生素 C， 就像你请人修围墙，又亲手放人进去拆墙，白费功夫。吃了不会马上肚子痛，但西红柿的核心营养已经被摧毁。黄瓜凉拌、生吃都好，千万别和西红柿一起炒。第三种绝对不能加的就是白砂糖。西红柿炒鸡蛋分咸口和甜口，很多人为了中和酸味，让汤汁粘稠下饭，会豪迈的加2大勺白糖。朋友们，立刻放下糖罐。你觉得酸甜好吃，可一盘菜2勺糖，游离糖摄入量高的吓人。这些隐藏糖分就是轰炸血糖的重磅炸弹，尤其是肚子大、血糖临界的长辈，加糖的菜一入口，白糖瞬间被吸收，餐后血糖像野马一样飙升，胰腺拼命分泌胰岛素，长期下来胰腺过载，糖尿病真的会找上门。消耗不掉的糖，肝脏会全部变成脂肪，堆在肚子和内脏上，这就是肥胖。脂肪肝的元凶，更可怕的是，糖会让皮肤糖化，破坏胶原蛋白，让人加速变老变黄。选熟透的西红柿，用它天然的甜味就够，完全不用加糖。讲完3种不能加的东西还没完，吃这道菜还有2个危险禁忌，关系全家健康，务必牢记。第一个禁忌，不要和大量海鲜同桌大吃。网上一直传西红柿维 C 加虾会变砒霜，吃了中毒死人。我直接告诉你，这是伪科学恐吓，抛开剂量谈毒性就是耍流氓。现代检测证明，要达到中毒剂量，必须一口气吃50公斤西红柿加40公斤严重污染的虾，现实中根本不可能，但我依然把它列为禁忌，因为就算没有砒霜，这种吃法也会让肠胃直接崩溃。海鲜是高蛋白、性寒，西红柿也微寒、高酸，大量含量高蛋白加高酸同时进胃，酸性会让海鲜蛋白瞬间变性凝固，变成像石头一样的硬块，根本消化不了。有慢性胃炎的老人，消化没长好的孩子，吃了会极度消化不良，胃痛、打嗝、上吐下泻，甚至急性肠胃炎。体质敏感的人还会引发过敏，全身起红疹。桌上有大鱼大虾，西红柿炒鸡蛋就留到明天再做。第二个禁忌，绝对不能用青西红柿做菜。很多人买菜图便宜，图好放，专挑硬邦邦带青色的西红柿，没等红就下锅炒。朋友们，这是在拿全家健康冒险未成熟的青西红柿。含有大量龙葵碱，和发芽土豆里的致命毒素是同一种，这种毒素耐高温、大火炒、煮沸都破坏不了。成熟红西红柿里龙葵碱几乎消失，可青西红柿就是毒果。吃下去后，龙葵碱会腐蚀肠胃黏膜，麻痹中枢神经，很快出现口舌发麻、苦涩灼烧、头晕、恶心、呕吐、腹痛、腹泻，吃多了会呼吸困难、抽搐、意识模糊，抢救不及时真的会出人命。青西红柿绝对不能吃，买回家通风存放，和苹果香蕉放一起催熟，通体红透，捏着软了再用。切开里面还是青的，直接扔掉，别为几块钱冒生命危险。讲完所有营养误区禁忌，最后给你零失败最健康的满分做法，4步就够。第一步，选完全熟透的红西红柿切块，种子外的黄色果冻汁完整保留，不洗不抠。第二步，鸡蛋加少许盐打散，锅里放少许油，快速滑炒定型，立刻生出备用。第三步，锅里留底油，下西红柿大火翻炒，把红汤汁充分逼出来，只加一点优质海盐调味，其他什么都不放。第四步，把鸡蛋倒回锅中，翻拌均匀，马上出锅，全程不放味精，不放糖，不加黄瓜，最大程度保留食材本味，对全家血管友好，
是真正的长寿健康菜。其实吃的健康真的不难，不用贵食材，不用保健品，只要把家常菜做对就行。今天一碗无添加西红柿炒鸡蛋，明天一碗无糖燕麦粥，后天一条清蒸鱼配豆腐，偶尔一杯无糖豆浆，都是菜市场最普通的食材。关键就看你进厨房时能不能管住拿调味罐的手，健康从来不在远方，就藏在最不起眼的日常动作里。家里掌勺的人每切一刀，每撒一勺调料，都直接决定全家人的血管健不健康，身体扛不扛得住。你现在是什么时间刷到这条内容的？在评论区告诉我几点，在哪个城市，让我知道我不是一个人。也欢迎说说你家今晚煮什么，或是有哪些拿不准的饮食习惯，我们一起聊，一起学。祝大家每天吃得香，睡得好，无病无灾，身体硬朗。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